今天就是我们一致心教会的五周年庆。九度 Monday， 先跟大家科普一下，宋达明宋一明则对双胞胎兄弟都有个教会，弟弟宋达明主理的是一致心教会，哥哥宋一明则是一起发光教会，也就是小甜甜配出的那个教会。今天达明哥看起来状况怪，还蛮好的、啊。对，就是就像往常一样跟大家勉励。我之前在生病的时候，其实受到教会很多的帮忙。那我之前是一致心教会的小组长，所以在我化疗的时候，其实每一次的疗程都是我的小组员陪伴我。家暴对我来说是一个蛮切身的伤痛。为什么我会对信仰这么的有兴趣？我大概从小我就觉得人生活着蛮痛苦的，因为我从小就是活在家暴里面。我被打到，除了我到小学五年级还会尿床之外，我还会就是有一种很不舒服的、很难过的感觉。我会去，譬如说，我会去想要撞墙，或者是打自己。所以我一直都心里就是，其实是很多的创伤，然后我就想要寻求一些无形的灵性的力量的帮助。我们相信耶稣的人都知道说我们自己是有罪，那有罪的话耶稣已经为我们付上死的代价了，但是其实我们自己也是要悔改，不能说一错再错。那还蛮适合我现在的状况，因为譬如说我会得癌症真的也是自己造成的，然后我现在就是要改变我自己的生活形态或者是一些习惯。那我其实是单身嘛，所以我不太懂婚姻。我觉得要经营一个好的婚姻真的没有那么容易，但绝对不能有暴力。而日前宋一鸣的一起发光教会被爆料强迫教友十一奉献，唐琳被问到相关问题时坦言：我现在其实我的私生活有很大的状况，很糟糕的是我没有把自己的财务规划好，所以我现在其实是能力有限的。所以他其实不会强迫你的必要。当然啊，对啊，这个是自己的选择啊，我就没有啊。我还是来了，也没怎样啊。对啊，但是我会悔改，我会悔改，我会尽可能赶快处理好我的财务状况，尽快回到十一奉献的基督徒。